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万象奇谈》，我是大象。2007年12月16日上午，安徽省黄山风景区内群山耸立，层峦叠嶂，烟雾缭绕。当天的天气情况不是很好，山上的游客寥寥无几。但这一天，在黄山的石信峰，有人坠崖身亡。这个人就是今天的案件被害人台籍男子梁前章，时年33岁。坠崖当天是他刚刚婚后的半个月，但奇怪的是，陪他前来旅行的不是他的新婚妻子，而是他的2名同事。更奇怪的是，他的新婚妻子隔天来大陆办完手续，回台后就立即向台湾投保的保险公司申请理赔5000万元。想必你也猜到了，这是一起诈保案。但令我们特别是台湾警方想都不敢想的是，由此撕开了一个圈养街友宰杀的罪恶计划。今天我们就聊一聊这起骇人听闻的台湾淡水恐怖民宿709号房间。2008年1月，台湾新北市淡水的保险公司理赔员向当地的刑事局报案说，有一件要求给付5000万元的意外死亡的保险金的个案，死亡身份疑似街友，却在短时间内结婚，到大陆旅游，又意外坠崖身亡，内情恐不简单。由理赔员陪同前来的还有死者梁前昌的父亲。梁父向警方表示，儿子早已离家，没有工作，是名街友，小时候得过小儿麻痹症，留有后遗症，有时还会回家向他伸手要钱，怎么可能有钱结婚呢？哪家的姑娘能够看上他，甚至还能出去旅游，投保巨额意外保险？时任刑事警察局侦疑队2组侦查员黄念生是这起案件的承办刑警。据黄念生回忆，当时警方调查后发现，梁姓死者和年龄相差甚多的连姓女子结婚过程疑点重重，但因意外发生在大陆地区，不在台湾。相关的死亡文件也都齐备，即使非常可疑，但人已变成骨灰，连 DNA 都没有办法验证，加上涉嫌人的供词一致，让警方的侦办严重卡关。为了突破僵局，警方决定先从梁姓死者的身份开始查起，发现梁前昌曾在老董家的民宿工作过，但并非如连姓女子申请理赔时所宣称的担任干部。警方进一步追查发现，民宿老板李宪章因投资失利，曾利用多名街友当人头进行诈贷。当年开在新北市淡水的老董的家民宿，在网络上拥有非常高的人气，甚至被网友评为 A 级民宿，因为价格合理，装潢温馨。当年非常流行的特色房间也应有尽有， Hello Kitty 情侣情趣房间很受游客们的喜爱，加上临近淡水老街，成为许多旅客住宿的首选。当时的黄念生警官怎么也不会想到，这么一间网红民宿会和这样一个恶性的杀人案有所关联。民宿老板李宪章的手法非常老练，他先是制造街友在民宿任职的假象，再以薪资转账证明让银行误以为这些街友有还款能力，等信用培养起来以后，再以这些街友当人头，虚设公司行号向银行贷款或申请信用卡，最后摆烂不还钱，使银行蒙受巨大损失。估计李宪章通过此种方式诈得的金额超过了1亿元。通过警方的调查，发现李宪章从2005年开始就有利用街友当人头的记录，因死者梁前昌的信用已经被他们折腾到破产，已经没有了利用价值，于是将梁前昌设定为诈保人头，让自己时年29岁、长相甜美的女友连玉香和梁前昌假结婚，并找其他街友当证人。完成登记以后，便开始着手进行杀人诈保的计划。梁前昌和连玉香结婚之后，连玉香便安排到大陆旅行。连玉香向警方交代，原本是向旅行社购买黄山蜜月旅行套装行程，但因为他不敢动手杀人，于是再向旅行社更改行程为员工旅游，并改为由2名民宿员工
杨明章、宋进财陪梁前昌前往。2007年12月15日，梁、杨、宋三人出发前，连玉香亲自到机场送行，并在2家保险公司柜台替梁前昌投保共5000万元的旅行意外险，受益人则填上了连姓女子的姓名。随后，连姓女子偷偷向杨和宋交代，如果梁回不来就可领保险金。16日上午，3人跟着旅行团游览黄山风景区时，杨宋2人暗中观察哪里适合动手。中午回饭店休息用餐后，杨宋2人借口要去拍照，向旅行团报备，便带着梁到黄山。当时天气不佳，游客稀少。3人来到位于黄山石新峰的一处悬崖处，杨宋2人还先让梁前昌为他们拍了一张合照，以放松梁的戒备心。然后杨明章示意宋进财在旁边打风，自己则诱骗梁前昌坐在栏杆上拍照，随后大力将梁前昌推下悬崖。为了让保险公司相信梁男是意外失足，杨姓男子还特地多拍了几张现场照片，之后才与宋跑回饭店，向领队李宪章告知梁前昌已经坠崖，由李宪章报警。也正是由于这多拍的几张照片，新北警方才发现了其中疑点重重。赶快报案，赶快去看人不可以救起来，还又拍，而且又不是拍一张，拍了好几张。不合人情常理，就是人都已经掉下去了，你怎么会去按快门呢？意外当下发生，你不小心按下了快门的情况，对焦不可能对那么准。另一方面，大陆警方很快找到了梁的遗体。梁玉香接获通知后，隔天就以未亡人的身份飞往大陆，办好所有手续和证明文件，再由杨及宋2人带着梁的骨灰回到台湾，并在隔年的2008年1月向2家保险公司提出理赔申请。警方理清案情后，随即前往老董的家展开搜索。老董家一共7层，1楼是接待大厅，从2楼到6楼并没有什么异样。但当警方达到顶楼的时候，发现70号的房间是锁上的，没有钥匙，根本打不开。李宪章起初百般推说没有钥匙，里面只是杂物间，但在警察的强烈要求和呵斥之下，他才把一串钥匙拿给警方，让警察自己找打开房门的钥匙。709号房门被打开的那一刻，在场的远警都惊呆了。所以我们现场拿到的钥匙都是试，那后来开了，钥匙一转一推开，所有人吓傻了，真的是所有人吓傻了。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一打开门的时候，就是那种汗臭味、粪便跟尿臭味、尿骚味。台湾怎么可能？当下那个环境怎么可能会有这样的情形发生？瘦小，大家都卷曲在角落旁边，甚至有一个躺在床上一动也不动，害怕、惊恐。一时之间没有反应过来，房间的情形让他们无法相信自己的眼睛。房内臭味冲天，脏乱的衣服挂得满墙都是，地上堆满杂物和鞋子，吃饭的碗筷就放在房间的角落处，吃喝拉撒全部在这间不到5平米的小房间内。窗帘被拉开的那一刻，他们都不敢看透过房间的阳光。警方一度怀疑他们不是台湾人。当我们把窗帘打开之后，那灯光一照进来，其实他们都还是在闪躲，不敢去直视。其实坦白讲，他们其实连看我们，他们也不敢啊。您想啊，您哪里家？没有人回应。然后后来我们开始就怀疑啊，你是不是台湾人？你是不是移工？就直接用台语讲。你都会人？台湾人啊。我跟你讲哦，台湾人啊。被救出的8名街友，透过询问后才知道，他们是被李宪章拘禁圈养在这个小房间里。平常给他们的食物都是房客吃剩的东西，如同馊水一般。就是在这样一个房内臭味冲天的小房间里，不能洗漱和洗澡，遭拘禁最久的长达2年。其中1名街友已经被投保370万的寿险，但因为不接受老板安排前往大陆结婚，才活到了今天。警方同时搜出一些不知去向的街友证件，保守估计超过10人。曾有遭囚禁的街友生病，竟遭丢包到公园，后来虽然被人发现送医，但最后仍因病重而死亡。获救的街友向警方供称，他们原本是台北、新北以及桃园车站、公园附近流浪的街友，后来有人主动找上他们，说可以给他们发传单的工作，3餐可以温饱，没想到最后是被带到了淡水的民宿关了起来。黄念生警官告诉记者，由于主嫌李宪章、连玉香、杨明章、宋应才4人在保险公司调查时供词已至，心防已故，对杀害梁男的一事矢口否认。为了厘清案情
清真相，警方启动了测谎机制。时任刑事局测谎组长的林固廷表示，当时台湾地区发生多起民众前往大陆地区旅游意外身亡的案件，其中有不少案子涉嫌诈领保险金。测谎组接获第一线刑警查到的疑点后，便进行测谎编题，要厘清梁姓死者到底是失足还是被推下山崖，以及是否为预谋犯案。警方动用了4组人员，先对杨明章、宋进财进行测谎，设定的题目包括梁男是怎么坠崖的，是否有计划让梁男坠崖，谁把梁男推下崖。杨宋2人都未通过测谎，结果还显示这是一场有计划的行动，有杨动手推梁下山崖。警方获得初步结论后，再找到梁玉香测谎，同样未通过。而项目人员对梁玉香最为印象深刻，她总是摆出一副扑克脸应讯。警方查出，其实她就是老板李宪章的女朋友，并在她随身的笔记本上发现5篇短文，内容写着“你在天上过得好不好”等话语。原本以为她是心虚怀念已故的死者，一问之下才发现，笔记内容回忆的是跟她饲养后已经死亡的狗有关。嗨，这还真是人不如狗啊！被圈养的街友反映，连玉香平时对他们的态度非常恶劣，经常性对他们想打就打，想骂就骂，用他们来撒气。随后警方与他小以大义，且答应会照顾好他所饲养的红贵宾。连玉香这才吐露出，原本李宪章的计划只有炸弹，是他认为游民还有残存的价值，才献策了杀人诈保计划。原先李宪章打算利用假结婚的蜜月之旅，让连女将梁男推下山崖，但因连女不敢，才又更改为员工旅游。有老板的亲戚杨明章，以及先是被圈养，因听话被升为游民主管的宋进财执行计划，将梁男骗上栏杆拍照，再由杨动手将他推下1600米高的山崖。士林地院重判老板李宪章无期，连玉香11年徒刑。但这个案件经历多次重审，2审时法官认定李宪章、连玉香共犯杀人罪。另外，李宪章又犯下了多个伪造文书罪。不过，因为本案审理超过了8年，有刑事妥速审判适用而减刑，又加上2007年减刑条例的减刑，最后跟2审杀人罪嫌部分将李宪章轻判14年，连玉香轻判8年。最高院驳回上诉，全案确定。至于执行杀人计划的梁明章、宋进财，2审时也被各判16年和14年，但在审理期间先后身亡，已判公诉不受理确定。掩不住的罪恶，灭绝人性的恶魔。谁又曾想到，动画影片《进击的巨人》里面的情节会在现实生活中真实上演？这个世界真的有如此丧心病狂的人吗？答案显然是确定的。面对金钱的诱惑，他们会放弃做人的底线。老董家的旅客怎么也不会想到，就在房间的隔壁，有一群被囚禁的人，与他们天堂和地狱之间仅有1墙之隔。保持警惕，不留遗憾，悲剧过后不该遗忘。今天的节目就这样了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次再见。